你昨天有睡好吗？你是因为地震睡不好，还是因为旁边人打呼太大声睡不好，还是两个都有呢？如果都有，你真的很辛苦。今天沈医师就来告诉你，怎么样打呼的程度会需要积极的治疗跟介入呢？其实打呼它就是一种气流通过狭窄空间产生的共振和共鸣，所以关键是狭窄空间。所以任何狭窄空间我们要排除。然后会造成狭窄空间的原因，从上往下，鼻腔、鼻咽、口咽、下咽，只有4个地方。那每个地方可以对应的手术方式都不太一样，但关键第一个永远是鼻塞，因为鼻塞是我们气流的第一站，所以鼻塞问题一定要先处理。再往后一直到我们的口咽，就是我们软腭跟悬雍垂，那个也是可以借由手术去把它做缩短、加热、硬化，让它不要震动很厉害。再往下到我们的下沿，就是舌根的位置，那个舌根肥厚、肥胖变，那个地方容易有一些阻塞的问题，那也可以借由手术的方式去做剪辑，或借由我们的口腔的咬合器来做打体。如果你身边有很严重的打呼困扰的朋友，或者你自己本身也深受其扰，大家可以来找沈医师来做打呼的评估。根据呼吸道的结构，会给你做一个详尽的检查。我是沈耿仲沈医师，如果有鼻塞、打呼、睡眠呼吸问题，记得要来找我哦。